好，海葵台风路径南修影响的时程是不是也有不同？各个地区的风雨状况，目前台风的位置对台湾的影响评估，更详细的天气资讯交给气象主播宜伦。好的，我们继续来关心目前海葵台风的最新动态。可以看到真的在我们西太平洋上头呢非常的热闹，才刚走一个苏拉，接下来海葵就紧接着在后，而且呢后面还有一个鸿雁。只是稍早的时候八点半气象局也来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它目前的位置呢就在鹅銮鼻的东方大约是730公里处，而且呢其实因为现在有太平洋高压的导引气流，让它的走的速度其实已经来到了每小时15公里，预计在明天晚间的时候呢就会来接触到宜兰、花莲还有台东的海面上，因此呢接下来外围环流就会开始来影响台湾。现在已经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所以要提醒大家，如果在明天的时候还是有一些像是海边的活动或者是山区的活动，都得要延后跟取消才会比较安全了，因为接下来外围环流就会开始影响了。只是原本呢气象局预估它的路径呢还有各国路径都是非常的偏，都是非常不一样，因为可以看到呢就在海葵呢如果通过台湾之后来到了巴士海峡还有台湾海峡附近的时候呢就会这样绕一大圈。最主要呢就是因为在海葵台风的下边呢，也就是它南方还是会有一些热带扰动的影响，而接下来呢若大低压带慢慢的建立起来，再接着都会影响到太平洋高压的势力，因此大家都有预估有可能就在台湾海峡这边的时候呢，也就是下周一都会来延后它接下来的速度，因此呢大家对于它接下来的路径预测呢都是非常的分歧的。不过呢我们要提醒大家的是，因为明天开始就会来影响台湾了，因此像是在长浪预估的部分呢，在东半部尤其在离岛呢都已经有看到一些长浪出现了，而且呢越来越靠近之后呢风雨也会更加的变大，尤其在风力的部分可以看到中心虽然目前离我们台湾还有一段距离，但是接下来来到台湾附近的时候呢，预估风力有可能来到了8到9级，甚至还有更强的风力，所以要提醒大家明天开始都得要严加戒备了。就是还要请教宜伦，就是那风雨的状况会是如何？那它有可能会是这四年来首个登陆台湾的这个台风吗？再交给宜伦。没有错，接下来呢它真的会打破记录，因为之前我们都没有台风来登陆，接下来呢海葵台风就会直接来影响台湾。只是原本呢以它的路径预估的话呢，其实蛮有可能就会变成一个西北台，因为呢从以前呢像是葛勒里或者是赫伯甚至是温尼以及艾利都是像这样子从东部海面然后就直接切过台湾，尤其就是来到台湾的北部附近成为一个西北台。不过呢因为现在路径不断的往南修正，成为西北台的几率会稍稍的减少，不过呢现在路径还是有一些变动性，因此呢可以看到气象局也预估了未来接下来几天的降雨预估，像是在明天的时候9月2号，接下来呢宜兰就会雨势非常大，因为这个地形的关系再加上台风是逆时针旋转，因此明天呢就会来开始影响像宜兰这边雨势会比较多，而到了周日也就是正式会影响台湾的时候，几乎整个东半部雨势都是非常惊人的，因为呢有护国神山中央山脉挡住，所以西半边的雨势虽然会比较小一点，但还是会有影响，而预计呢因为它来到了台湾海峡附近呢就会来滞留跟打转，所以可以看到气象局对于它的预估的雨量呢就是时间会来拉长，而且预计到了周四周五我们整个台湾都还是在大低压带的环境当中，所以呢现在气象局也预估了有可能它来到台湾海峡旁边的时候呢就会进到一个安行场，而安行场呢就是因为缺乏了导引气流，所以有可能呢它影响我们台湾的时间才会逐渐的拉长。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则报道。掀开水沟盖，拿着长柄勺子人工挖沟，侧沟淤泥溶线值不能超过5公分。出动吸泥车注入管线抽取淤泥，预防积淹水。信义路6段，那靠5段这边，或者是吴兴街一带，北一或者是600巷那边。或者是曾经在松仁路或者是中消东路消防局这边曾经的，因为它泄水比较来不及，
那都曾经发生过积水的状况，那这个都被我们列管起来。容易发生淹水的低洼区域更要加强。海葵台风冲着台湾北部而来，不能大意。从昨天开始就加强一些道路侧沟的巡检跟清疏，那尤其是本局有列管的171个一级淹水点的这些侧沟，那陆陆续续都安排人力去做一些检查。北市环保局一早就进行清淤作业，提前做好防台措施。苏拉台风前脚刚走，海葵台风紧接在后，而且虎视眈眈。气象局最新的预报，海葵路径南修更接近台湾，提醒北部宜花的观众朋友要提前做好防台措施。海葵来势汹汹，国家灾防科技中心预警，暴风圈影响陆地时间落在2至3日。主要影响北部及东北部，降雨热区落在中部以北。七级暴风圈的大小就是半径150公里，然后顺着它的路径过来的时候，就会覆盖台湾北部甚至中部的大部分的地区，然后这会为这些地区会带来就是七级以上的那个阵风。如果是走一个比较偏北的路线呢，比如说像韩国或者是香港的这一条路线，可能在北部近海那边做一个通过的话，其实在中央山脉的情况下，因为像花莲台东就会在它的背风侧，因为台风的那个风是逆时针这样转的，所以中央山脉会就是让就是东南部的这一侧都会在那个背风面，他们受的影响就会比较少。但是同样来说，就是在迎风面，在西部沿海这边都会受风的比较大的。海葵台风进中心对流增强，所处海温略低，增强条件不及苏拉台风。由于海葵和苏拉同处于季风槽内，这个季风槽已在发展晚期，两个台风的环流会逐渐接近。但专家表示，海葵路径之所以难修，并非因为跟苏拉产生藤原效应。苏拉跟海葵他们的距离也开始 就有一点比较大的，所以他们之间都没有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藤原效应的作用。反而主要是因为太平洋高压的关系，它势力范围其实也延伸到这南韩的比较西侧的位置，所以它原本就是它比我们原本预计就是已经比较往西一点点了。暖水池能提供台风更充足的水汽与能量，海葵吞大补丸，巅峰强度达到中台中段班的几率偏高。以移动速度来看，海葵会有超乎预期的发展吗？目前海葵台风它准备会进入就是高海水热含量的区域，所以它未来强度会较有明显的增强。还在刚开始形成的时候，它所处的垂直风切比较强，所以导致它的云系都比较散乱。那它现在已经慢慢摆脱那个强垂直风切的区域，所以它的强度就会慢慢的增强。欧洲模式模拟显示，海葵路径分散，包括登陆西北台、偏北部侵袭都有可能。日本模式及美国海军预测，海葵在东南部外海北转往日本，路径充满不确定性。太阳高压太强了，所以导致它路径在过去几天一直不断的修正，从在东海北上一直往西修，修到就是中国的华东北上，然后现在慢慢修到台湾。各国对于侵袭台湾或者是从台湾附近很近的地方通过，其实是蛮有共识的。那后面的话，通过台湾之后就会开始有些变数了。海葵暴风圈边缘预计周六晚间接触陆地，后续动向还要看登陆位置以及与中央山脉的互动而定。 TVBS 新闻陈宏翔、王浩宇台北采访报道。刚刚说到台湾的左右两侧都有台风，那么已经远离的这个苏拉呢，是不是它的外围环流还是对台湾会有造成影响呢？再继续交给议论。没有错，我们现在就是夹在苏拉还有海葵的中间，我们是一个大低压带的环境当中，所以天气状况都是非常不稳定的。尤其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午后热对流就发展起来，像是在新北共寮、还有苗栗以及宜兰头城都有来到了100毫米以上哦。而且气象局呢也持续来发布了大雨特报，像是在基隆北海岸、宜兰，甚至在台东以及离岛地区呢，都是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可能，所以现在要提醒
醒大家的是，外围环流已经开始渐渐影响台湾了。不过呢，可以看到地面天气图，现在苏拉就已经远离台湾，但是紧接着它要影响的地区也就是香港了。所以香港天文台呢，在稍早时候也发布了改挂十号风球，也就是所谓意味着接下来香港将会带来狂风暴雨。苏拉台风直扑中国大陆南部，广东省沿岸吹起每小时100公里左右强风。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就是惠州市的惠东县，我们现在已经进入了台风十级风圈的范围之内。央视记者风雨中搏命连线，后面的树枝树叶全被吹往画面右侧。往后倒退几步，我就能够感觉到这个从海上吹过来的直接站的这个风力。那么在正常情况下，我都没办法正常的站立。那么这个雨点打在脸上也是非常的疼，而且可能是由于台风的威力太大哈，导致我们信号暂时中断。风雨过大，讯号断线，从广东到福建南部海边。时不时出现2公尺高巨浪，整个这个大海呢，它是在咆哮啊，在发出这个轰鸣声，在这个海浪的助推之下，整个这个海水呢是层层叠叠的，是冲撞着这个堤坝。这个堤坝呢有8-9米高，我们看到有些这个浪呢是直接冲出了堤坝，然后扑上了岸来。中台威力不敢大意，早在前一天，广东省将近30,000艘大小船只就提前开始准备。18艘巡逻船拿着大神弓监督渔船回到港口避难，珠海海上油田还切换成无人的遥控生产模式，甚至有海边商家怕店铺被吹垮，干脆高成本叫来大货车帮忙挡风。你们一共租了多少台大货车啊？12台啊，可能2-3万啊，半车泥土哦。心里是不是就是比较有底了？不是啊，也要做得心安理得嘛，反正尽力了嘛。之前没做防疫的时候看不到苍天。香港也处于备战状态，气象单位用超级台风来形容。Seola will be closest to Hong Kong tonight to tomorrow morning, skirting within about 40 kilometers south of the Hong Kong Observatory.不会登陆，但香港就在暴风半径内。香港天文台周五晚间挂上最高等级十号风球，澳门更是早早宣布停班停课。翻工反而方便啲，系啊，人少啲，冇咁多人。以前呢度好多人噶嘛，尖沙咀教育。香港都会风势越晚越强，各地商家玻璃门贴胶带，有些店也先把高度低的货架清空。好担心啊，十分之担心，因为真系话好劲啊嘛，试过浸得好犀利。超市生鲜更在周五一早就被扫光光。寻日都要翻工，所以夜少少就已经啲嘢买晒啦。主要啲蔬菜咯，蔬菜系啊，今日都买唔到葱系啊。一次過買定一兩日啦，一半以上啦，生意人就多咗，比之前多咗好多啊！因為個個都驚冇菜食嘛，所以咪儲糧咯。香港機場下午開始全面停止起降，在上午還有航班的時候，卻傳出計程車惡意抬價。原本從尖沙咀到機場搭一趟只要300港幣，過去多少錢？600，總共600。2个车1000，1200。只要能回家就行。同一时间，西太平洋除了苏拉，还有台湾附近的海葵和往日本前进的鸿雁台风。西北太平洋上的这个辅合带还是非常的活跃，有大量的对流，其中在塞班岛以东呢，还有一个扰动正在发展。台风也群聚，方向全部朝西走，一个接着一个来，不止广东和香港，整个大陆东部都提高戒备。TVBS 新闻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